接下来我给大家讲一下责腕反刺。责腕反刺呢是属于器械，当对方用短刀向我刺来，这个时候用这个动作比较实用。我们先演练一遍，先看一看。当对方用短刀直向我刺来，这个时候我第一时间要判断刺来的距离，不要过于远。如果距离远了我出手，这样很容易刺中。当对方近于我的一次范围，这个时候我直接扣击对方肘部，因为对方用力刺的肘部的发力几乎为零支点，因为他这个支点用力刺肘部几乎不动，所以说我们第一时间针对刀的时候，第一时间扣击对方的肘部，同时用手抓住对方的手腕，预防对方扭转。这个时候这样抓和这样抓都一样，然后同时当扣击过肘以后，对方就马上反应用力回拉，一回拉借对方的直力我也回拉，所以说这样的话我反刺对方，事实上就是很巧妙的借用了对方的肘部的力量，因为肘部作为力量的支点，对方第一时间被我利用。好，这个动作呢我们再给大家演练一遍。接下来给大家讲一下拉腕借刀提袭。这个动作呢针对对方直刺过来比较实用。好，我们先看一下动作的要点。好，这个动作有几个特点，主要是在判断距离。当对方向我直刺过来，直刺过来刺的时候，这个距离一定判断在近于我的一次范围我才可以做动作。但是呢通常人是在两三次的时候就开始做动作或者逃避，但是呢没有起到作用。在一次范围呢，对方呢已经发力已经到了最后的末段，所以对方再改变方向就不容易。这个时候我迅速请战对方腕部，扣击对方腕部，同时右手直接扣击对方的手肘部分，这个时候用力回拉右手，同时上步提袭顶击对方的腹部和裆部，这个时候可以一招致命。所以这个动作呢主要的是在判断距离，怎么去扣击腕部非常重要。好，接下来我们再给大家演练一遍。好，接下来给大家讲一下转弯肘击。转弯肘击呢是针对对方持短刀向我喉部或者头部刺来的时候比较实用。我们先看一下这个动作。这个动作呢简单明了，但是呢判断距离非常重要。我们先看一下这个动作的要点。当对方向我的喉部以上部位刺，这个时候我要再用其他的动作呢就比较多余。这个时候我微侧身用抬左手击对方的腕部，第一时间是闪开对方的刀的锋利的地方，第二
轻抠对方的腕部。这个时候刀的锋芒已经失去，同时右手借过手腕，左手护住对方的肘部，预防对方肘部抬起扣击我的头部。这个时候用力用肘攻击对方头部，整个动作呢一气呵成，借转扣击对方，一招制敌，比较实用。但是呢护肘的手不能松懈，如果对方是一个专业的运动员，他可能会用肘迅速抬起，这个时候所以说肘击比较实用。好，接下来我们再给大家演练一遍。前面我们给大家讲到的无限制格斗是一对一的，接下来我们看一下一对多或者是一个人对三个人以上的对手是怎么用的。然后我们先看一下左移动的战术。好，首先我们给大家演练一遍。好，这个动作的主要要点特点是有两点，主要的是挡对方站在我们前面的时候，我们观察很重要，观察对方是左边靠前还是右边靠前。当对方左边靠前向我攻击，这时我要向左移动，然后再给对方叫手，主要的目的是拉散拉开对方，把对方处于一对一状态，这样我们击倒一个，然后紧接着第二个，这样的话他们后面的人处于重叠状态，我在击打第一个的时候他后面属于重叠状态，然后后面的人的攻击力已经完全失去，所以说一对一击倒，再紧接着击倒后面，然后全部的动作主要是要连贯一气呵成，但是呢要注意前面那个一招制敌的要害部位。好，接下来我们再给大家演练一遍。无限制格斗一招制敌的几个动作要领，首先是力学方面的优势。力学方面的优势呢，通常人练习的时候喜欢跑步锻炼，但是呢平推可能有些人喜欢做俯卧撑或者提重物回拉的力，这个力就是简单的几个直线力，而我们现在主攻的力是扭力或者是反性的力量，突出了三个要点。第一个要点就是反常规的练习，就是突破了常规的什么俯卧撑退或者提拉重物跑步或者蹲跳，这是反常规的练习。反性力量练习就是说反性力量通常人们是做一些俯卧撑是推，而我们是练的时候除了推要扭或者是背后的扭提，所以左右扭
还有剩下的钮，当普通的爱好者，它的直线力是100%，但是呢，扭力呢几乎是为零，或者是20%，不会超过20%。它的反应力呢，也不会超过20%。这个时候，我们攻击的时候，就避开对方的前推力，或者是折当力，因为对方通常练的话，他也有100%的力量，我也有100%的力量。这样的话，我们就避开100%的力量，来针对对方只有20%的扭力。那么，我用的力量大大超过对方的力量，所以起到了四两拨千斤。攻击弱点，就是直接针对对方的要害部位、弱点部位。但是呢，传统的功夫或者对抗中所使用的，就是打，只是打击腿部、腰部，或者是为了观赏性，曲线动作比较多。所以说，他打的时候呢，除了打击对方的肌肉和骨骼之外，就忽略了裆部、脑部或者是眼部，所以这个都属于在比赛中竞技部位。而在一招制敌无限制格斗中，我们突出的是直接打击人体的这几个要害部位，一招制敌直接用直线打击，所以说有这方面的优势。通常在传统中有四两拨千斤，但是呢，在太极和其他的柔术中可能用的比较常见，像摔跤、巴西柔术。但是呢，我们这个一招制敌中间突出的是借力，就在于当对方发力过来的时候，他充分的利用了自己的优势，打到了100%的力度，但是我只用20%的力量来依附对方，或者是稍微躲避。当对方持久力不够，然后削弱到20%的时候，我会用全力，甚至是200%的力量直接攻击。这个时候就出现了四两拨千斤，或者是以很巧妙的力量借对方之力，或者利用关节试点的力量发力直接打击对方。所以说在传统的力学运用中，可能大家有一个误解，就是说你用力我用力，就像扳手腕一样，你猛我也猛，或者你发力我也发力，这样的话双方静止不下，耗时耗力，所以说才出现了擂台上面大家包缠很久没有战果。所以说我们这个主要的特点就是，对方用力的时候100%力的时候，我们只用一点点力依附他，对方力量削弱的时候我们再尽力，所以有借力方面的优势。关节的，当人体发力的时候，肘部、腕部、关节在同一时间，因为这个人的发力呢属于肺力杠杆，肺力杠杆呢，所以力的质点呢几乎跟力点接近，所以说我们第一时间要控制发力点，就是控制肘部关节，然后干扰他的发力。当对方回拉力的时候，我们左右移动或者是控制关节，这样的话在反关节的时候轻而易举就把对方的力削弱掉。这个在中国的传统的太极上面比较常见。
因为我们面对的是活生生的一个高级智能动物，所以说战术尤为重要。但是呢，当对方是一个陌生人站着的时候，我们要先观察对方五米范围有没有杂物，有没有器械。好，我们看好以后，站立的位置一定要背对空旷的地方，一定不可以站在死角的地方，这样的话对我们拉开利用战术非常有利。再加上我们同时移动步伐，一侧身对对方先站位，站位好了之后，我们结合自己的特长，使用踢、打、帅、拿、抱、拱。这个时候我们呢，可能是在战场或者是实战中运用的时候，我们一定要借助武器或杂物。即使手中没有武器，地上可以抓土干扰对方视线，这样的话在实战中比较常用，对方也会措手不及。在一招之敌的实战经验中，我们先看看它的几个特点。因为在现实中我们针对的是陌生人，那么我们要有充分的经验跟他调整距离。调整的距离就是拳打两尺，脚踢三尺，这个范围如果接近，我们再抬脚有效地攻击对方。所以有一个口诀，离身不帅，如果对方离开我的身体就不帅，帅了也是多余的。所以说拳打两尺，脚踢三尺，离身不帅，这是一个口诀。还有我们在力学方面，打击力点，如果当对方出的是右拳，那么我们打击的时候要打击右拳的根部的这个部位，上半部身体。如果对方出的是右腿，那么我们打击的部位就是对方右腿的根部的部位，发力点的部位，这样对方的防守是漏洞。接下来给大家讲一下右移动的战术，我们先给大家来演示一遍。好，这个动作的主要的特点是，当对方以三个人以上面对我，但是呢，我的观察对方的距离，看对方是左边还是右边，首先向我靠拢。如果发现对方是右边的，向我靠拢，好，那我迅速向右移动。向右移动的目的是拉散拉开对方，使对方后面的人跟前面的人重叠，后面的两个人的攻击力就被他挡住，所以失去战斗力。所以我就是一招制敌的直接命中自己的对方的要害，一招控制，记得这样保持，始终保持一对一的状态。好，这个整个的动作叫一气呵成，就是用到前面所有的一招制敌的要害部位，要连贯凶猛，一次击倒。好，接下来我们再给大家演练一遍。
首先我给大家讲一下隔圈拍眼，首先由我跟李教练给大家演练一遍。这个动作呢，当对方以右拳向我攻击时，我触左手生前格挡，但是同时右手防守不变，迅速张开，但是这个面积一定要张到最大，手心要对准对方的嘴部拍击，拍准这个位置才可以把眼睛送眼的面积可以才达到。但是有一点，这个要点就是在于在格挡的同时掌就要跟上。好了，接下来由我给大家再演练一遍。首先由我给大家讲一下直拳打眼，首先由我跟李教练给大家演练一遍。这个动作主要是有两点，首先我用左拳可以做任何的假动作，摆拳也可以，大幅度的抡拳也可以，打击对方，挡对方防守格挡，防守格挡，引开对方的防守，然后我以右拳迅速的打击对方的眼部，但是呢，同时不可以打两个眼睛，如果打击两个眼睛的话，刚好打到鼻梁骨，所以说两个眼睛都不中，所以必须直接对准右眼或者左眼，这样的话打击呢，这个动作才有效。接下来我们再给大家演练一遍。接下来由我给大家讲一下直掌插眼，首先由我给李教练给大家演练一遍。这个动作由于掌直掌它的面小，所以说扁平面小的话，我们可以直接攻击对方，所以说也可以做假动作。好，但是做假动作的同时要注意，我们动作越做得下，上面的空档越大，所以说我们可以先以勾拳引开对方的防守，再以右手迅速插击对方的眼睛，但是呢，这种插击的时候手指不要分开，同时用力蹬腿用力插击对方。好，接下来我们大家再演练一遍。接下来我们给大家讲一下左右移动战术的在实战中的运用，我们要看一下左右移动战术的交替的使用。好，当我面对三个人以上的对手的时候，我第一时间是先要看对方，看对方的距离和目测对方周围有没有杂物，这样我判断好，如果对方是左边先向我攻击，那么我先向左边移动，这样保持一对一，然后把对方击倒，这样对方后面的力量就削弱。当对方如果是右边的手先向上移动，那么我先针对右边直接攻击，每个人只有一招的机会，所以说我们就要在短时间瞬间把他击毙。
所以这个战术呢，主要是在于左右战术的交替运用。关键是在我们观察对方哪一边先靠前，这样战的目的就是说，当对方一上来之后，我们是把后面的两个人的攻击力都已经削弱成零，因为对方已经看不到我，他有前面这个人的身体已经阻挡，所以说我这个战术呢就是针对前面的一个人一招制敌，然后紧接着第二个上来把第二个然后一招制敌控制，这样的话始终保持一对一拉散拉开，这是这个战术的主要要点。接下来由我给大家讲一下勾拳击打，由我给李教练给大家演练一遍。这个动作的主要看一下有两个要点，当对方以右直拳向我攻击时，我迅速出左手格挡，但是不能用右手格挡，当右手格挡的时候身体刚好转过来刚好被 对方击中，所以说我以左手格挡刚好身体侧开，因为对方的右拳力量比较大，所以我一定要借格挡姿势侧身闪开，即使对方的拳早也可以避免击中，所以说当借这个转身之力的时候，同时右手握拳以勾拳直接攻击对方，这样的话隐蔽发力点，对方不易察觉。好，接下来我们再给大家演练一遍。接下来给大家讲一下横走攻击，首先由我跟李教练给大家演练一遍。这个动作的要点我们大家来看一下，对方直接扑上来掐我脖子，然后这时我防守姿势不变，但是呢微侧身转身过来抬左背，但是呢左背的大背一定要压着对方的小背，然后转身，同时右手抬走，迅速转身击打对方的太阳穴。这个动作呢是利用这个转身格挡防守然后借力，所以说发力的力点呢比较隐蔽，是对方呢就是说转的同时击打，对方不易发觉。好，接下来我给大家再演练一遍。接下来我给大家讲一下重肘攻击，首先由我跟李教练给大家演练一遍。这个动作的有几个要点我给大家讲解一下，当对方属于那种四扯空猛扑猛打的那种，或者对方抱我腰的时候，对，当对方来抱我腰的时候，这个时候近距离用肘是最有效的，再用腿和背的话效果不大，所以说当对方抱来的时候，我迅速抬肘转身的同时呢，他的手的位置就会挣脱，所以说在同时转身扭腰用肘击对方太阳穴和后脑。好，接下来我们再给大家演练一遍。
接下来我给大家再讲一下重肘攻击的第二种情况，当对方有背后抱我的时候的。这个动作有几个要点，当对方突然上前抱住我的腰部，这个时候我迅速抬走，因为这个距离比较近，来得比较突然，所以说我抬腿抬手作用不大，所以说唯一利用这个黄金分割线，我一抬走用力转身抬头，这样一转对方的头部刚好被我肘部击中，但是转身要猛，抬头一定要抬头，如果不抬头的话刚好击中只能击到对方的肩部，所以说一定要抬头转身要猛。好，接下来我们再给大家演练一遍。接下来我给大家讲一下快腿打击，首先由我跟李教练给大家演练一遍。这个动作的有几个要点，当对方是传统的武术高手或者是一静制动的队形，所以说他一直在绕绕绕左右绕不进攻，一静制动的那一种，等他的步伐如果移动更移动到落点，第二步还没有跟上来的时候，我们再进行进攻，膝先抬，然后腿跟着类似变腿，但是呢它的速度呢要比变腿要快，它是直线打击的，所以说命中率呢极高，速度要快，力度呢只要保持重量就可以了，但是一定要注意的是腿的力量跟速度呢有效的结合，速度是第一，力量是第二。好，下来我们给大家再演练一遍。接下来给大家讲一下重肘坎儿，首先由跟李教练给大家演练一遍。请大家看一下这个动作的主要要点，当对方属于猛扑猛打或者是乱扯来抓我的脖子或抓衣服，当这个时候我为前右转身，左手抬起，用大背压小背，一定要大背压着对方的小背，脖子尽量的向右转，然后举高抬起转身，转身的同时右手迅速变掌，对准对方的颈部或耳根砍击，利用转身的力量同时砍击，使对方倒地。接下来我给大家再演练一遍。接下来我给大家讲一下重背架喉，首先由我跟李教练给大家演练一遍。
首先要看一下这个动作的几个要点。当对方在前面行走，或者是我要上去控制他或者攻击他，那么我在他的身体的右侧部位，这个脚要站在对方的脚的中间，身体呢要靠右侧，然后伸左手架对方的喉部，右手同时要扶住对方的肘关节，防止对方反击。如果相反，如果上去用右手架对方的脖子，然后站在对方的左侧的话，这时对方是以右手反击或者是转身，这样的话我们就控制不了对方。所以说我们只好以左手控制对方，要站在对方的右侧，然后右手同时要控制对方的肘部关节，以防止对方反击。接下来给大家讲一下立掌砍脚。首先由我给李教练给大家演练一遍。接下来注意动作的几个要点，我要给大家讲一下。当对方与我的距离不在这个拳的攻击范围，又小于脚的攻击范围，好，这个时候对方用脚来向我攻击，向我攻击的时候，我迅速上半步，用肘部抵着对方的膝盖以上的部位，大腿的肌肉，这样冲上对方的变腿的力量，同时上步转身的同时，右手迅速变掌砍对方的颈部，这样的话分散对方的注意力，在击腿的同时转身砍颈，这样的话对方因为我们在攻击对方的腿部，忽略了上部的防守，所以使对方击倒。好，接下来给大家再演练一遍。接下来给大家讲一下勾拳击胸，首先由我跟李教练给大家演练一遍。这个动作有几个要点，首先我来给大家讲一下啊。当对方在我的拳的攻击范围内，然后我做一假动作摆拳或者是轮背，但是幅度一定要大，这个时候借这个转身之力，右手迅速变拳勾击对方的胸部或腹部，在转的同时利用杠杆的原理旋转，使对方一招自毙。好，接下来我们再给大家演练一遍。接下来是中腿踢胸，首先由我跟李教练给大家演练一遍。首先要看一下这个动作的几个要点，我也给大家讲一下。当对方在我的腿的攻击范围内，但是这时我直接可以用腿攻击对方的胸部，也可以做假动作，但是呢，假动作呢一定要幅度大，轮背摆拳，这样的话角度越高，把对方的防守越引得高，所以说
底下出现防守漏洞，然后我再攻击，但是攻击的速度一定要快，在做的同时接下来我们再给大家演练一遍。接下来给大家讲一下升膝击胸，首先由我跟李教练给大家演练一遍。这里有几个要点我要给大家讲一下，当对方近于拳的攻击范围或者接近拳的攻击范围的时候，对方用右拳向我攻击，但是这时我微侧身抬左臂卷腕，卷的时候一定用手卷住对方的前手背，然后右手同时大卷，用 S 型的力大卷对方的大背及肘部，但是一定要在肘部以上关节，然后用力回带回拉，同时上步，在回拉的同时上步顶膝，然后顶击对方的胸部，但是拉的同时这样的位置呢是在控制对方的身体跟我膝部的位置，所以这个位置比较准确。好，接下来我们再给大家演练一遍。接下来给大家讲一下升膝攻心，首先由我跟李教练给大家演练一遍。这里有两个要点我先给大家讲一下，当对方与我在近于腿的攻守范围，腿的攻击范围，对，近于腿的范围的时候，我故意用左腿做假动作，然后故意让对方抱腿，对方抱住我的腿以后，我迅速用力往下蹬，蹬的同时对方因为抱住腿了一直往下压，对方一下来，然后我用力抬右膝攻击对方的心脏，使对方击毙。接下来给大家再演练一遍。接下来给大家讲一下十指控法。十指控法呢，这是在巴西柔术跟自由摔跤上面的比较常见。好，接下来我跟李教练先给大家演练一遍。这个动作呢有两个特点，我给大家讲一下。当对方与我抱残撕扯，然后同时倒地，等同时倒地的，好，同时倒地，在第一时间，我要先控制对方颈部，然后从左侧，然后控制对方的大背，转过来，迅速张开双腿呈大字，这样控制对方。呈十指抱法，这样的话对方无论如何做动作，脚步做动作他是反抗不上来的，所以说这是在目前世界上最流行的抱法之一。好，接下来我们再给大家演练一遍。
接下来给大家讲一下反掐控法。反掐控法在巴西柔术跟自由摔跤和古典摔跤上面比较常见。接下来我们给大家演练一遍。首先我要看一下这个动作的几个特点。当双方对峙抱成一团的时候，然后对方与我势均力敌，力量大小相当的情况下，我们同时倒地。等倒地的时候，我处于不利的位置，此时对方迅速双手掐我的脖子，这样我已经处于被动状态。但是这个时候我迅速抬右手肘，用力抬高右手肘，同时左右手抓紧对方腕部，借对方用力下压之势，迅速转身。这样对方呢越用力，我们就转的速度就越快。同时迅速左手按住对方的大腿，右手迅速控制对方的颈部，呈一字状态，送脚呈大字分开，这样的话容易把对方控制。因为对方与我呈一字的话，他的脚是以我的脚呈一字保持最远距离，所以对方想反抗是反抗不了的。这是目前世界上最流行的反控方法。接下来我们再把这个动作给大家演练一遍。接下来是勾拳击腹，首先由我跟李教练给大家演练一遍。这里有两个要点，当对方在我与距离小于直拳的攻击，但是呢，我故意用左拳和右拳来击打对方做假动作，必须是大幅度的轮背砸拳下去，然后紧接着左手砸对方的防守上移，这样我借这个转身之力上步，右手保持防守姿势不变，但是呢迅速握拳砸的同时转身，利用这个身体杠杆的原理旋转，这样力度比较大。好，接下来我们再给大家演练一遍。接下来给大家讲一下重脚蹬踢，首先由我跟李教练给大家演练一遍。这里有两个动作要点，当对方是职业泰拳或者是散打拳手，他的防守比较严密的时候，我故意做假动作击打对方的手部的上部位置，因为往往击打对方
对方他的第一时间反应是往上格挡对抗击打，所以说我引开他的注意力，这时对方的腹部可以空出来，空出来的空档特别大，所以说我现在做假动作蹬踢速度一定要快，在这同时瞬间完成一脚击毙。接下来再给大家演了一遍，是中西继父。首先由我跟李教练给大家演练一遍，这里有两个要点，当对方是那种乱扯乱扑猛扑型的那种猛扑过来乱扯乱撕，但是呢这种呢已经两个身体很接近，如果抬肘攻击对方的位置不是有利的攻击方向，如果用拳攻击也是不可以，所以说我直接上步拉近对方的身体然后提起攻击，这样的话借对方向我扑的资历同时反作用用力回拉提起击毙对方。接下来我给大家再演练一遍，接下来给大家讲一下交叉脚法。首先由我跟李教练给大家演练一遍，这个动作有几个特点，我首先给大家讲一下，当双方抱残持久很久的话，然后同时倒地，这个时候我迅速骑在对方的身上，然后松手抓住对方的衣领，抓衣领的时候手部的指关节的顶住对方的左边的动脉，右手指关节要顶住一侧的动脉，所以用力往两边要交叉用力，因为这个是利用了力学原理，因为如果是用手去掐对方的脖子，这样的话因为人体的承受能力最少都在200公斤以上，所以说用力掐的话对方没有休克的可能，就是说如果是用力脚的话刚好卡住对方的动脉，所以在短时间里对方休克。好，接下来我们再给大家演练一遍，接下来给大家讲一下 S 型的脚法。这个 S 型的脚法是在国际上的巴西柔术还有一些自由摔跤上比较常用。首先由我跟李教练给大家演练一遍，
这个动作呢有几个特点，下来我给大家简洁一遍。当对方相互敬辞，互相抱残，对方也是一个摔跤功底的高手的话，所以说我们互相抱残，抱残同时倒地，倒地，同时滚动倒地。这个时候，我迅速抢占有利位置。但是呢，对方如果再继续反抗，但是我唯一一点就是以左手迅速扣紧对方的大臂的肘关节，身体迅速到对方的左侧，右手刚好以蛇形手 S 型的立法，刚好卡住对方的颈动脉，因为手腕刚好刺骨，卡住对方的颈动脉。这时我迅速拉背，刚好顶住对方的下巴，用力回拉，将对方控制。接下来我们再给大家演练一遍。